我没有听错吧，老王？你说你儿子考到台大医科哦？啊，这么厉害！爸坏了。老王，我们改天再聊哦，拜拜。哎，小二，你等一下，过来坐着。哦。我有话跟你讲。你看看，你知不知道隔壁老王他家小孩考到台大医科了嘞？那你自己看看你自己，你的学生成绩这么差，我看连国立大学都考不上的啦，这下子非只考不可了。哦，怎么会这样？哦，我不是出钱给你补习了吗？每个礼拜1到6都在补习，花那么多钱在你身上，那你考出来这是什么成绩？你到底有没有在用心啊？给你的钱都不知道花哪里去了，你该不会没有去补习吧？哦，老爸跟你讲，老爸从小因为没有钱读书，始终被人家瞧不起。哦，就是希望你可以好好读书，来为我出一口气呀！这口气老爸忍不下去。你看隔壁老王多嚣张啊，还特别打电话来跟我炫耀。你又不像老王他们家小孩，又不用打工分担家计，我在你身上花这么多钱，每个都是我辛苦赚来的，你知道吗？值得吗？你自己回去好好想一想，懒得跟你说了啦。你自己回去考，我已经尽力了，关我屁事。哎呀，听圣经讲说我们人有罪，怎么回事？哦，圣经中定义的罪跟一般中国人定义的罪是不太一样。圣经中定义的罪是指说那个剑未中地，车行出轨，那指的只是说就是没有达到创造者所要的那个目标。哦，这样子啊。哦。哎，对了，小夏，你最近是不是考完了？啊，考得怎么样啊？台大申请的成绩出来了。哎，那结果如何啊？面试上了。哦。哇，好厉害！来，小贺坐。小贺，你不是想要去念医学院吗？对啊。你要去哪一间啊？我听说今年台大好像分数没有很高哎，你一定要去的，对不对？不要问了，那是我的事情。干嘛这样？我们是好朋友啊，讲一下吧，这边附近还遇得到啊。我就告诉你不要问了哦。哎，小贺，你不要生气嘛，曹主任只是关心你而已嘛，不要这样子嘛。我就告诉你不要问了。哎，小贺你，然后你干嘛？哎，考好的人当然可以很得意啊。我用功的时间又没有比较少，小虾他凭什么可以考得比较好？凭什么我就不行了？哼，反正上帝只关心某些人，对我，他根本都不在乎。喂，开工快乐，123，123，快乐喂，开工开工哎呀，这位同学，我们市的观摩会马上就要开始了，时间很赶哦。那为什么饮料瓶还在地上啊？谁来赶快把它收一收好吗？好，收一收了。哎，小贺你来了，来，刚好需要你来帮忙。你来的正好，我们市的观摩会啊，还有20分钟就要开始了。我们现在已经看到还没有排，那赶快我们一起来帮忙拍照好吗？好，那大家赶快动作哦，拜拜。小贺，聚会快开始了，一起来帮忙排椅子啊！好，椅子要对齐着条线排哦。好。
你干嘛去排我的椅子？难道我排的不好吗？唉，考不上好学校就算了，我竟然连这么简单的事情都做不好，我怎么会这么没有用啊？小好，小好，今日又是咧四个端午会，今日我想讲有迄人可能真多，所以说咧，我想要请你就是去楼顶3楼，摕一个圣经，对吧？安尼是。好，我记得，好，我去拿，谢谢啊，好。圣经呢？这不是圣经啊！到底在哪里？什么都没有。我刚3楼和4楼都找过了，都找不到圣经了。啊？对面圣经都找无，奇怪，以前安怎圣经有白母？我看可能是进行讲，可能进行聚会时阵大家甲圣经聚会完，然后说圣经有白晒，有白擦，我安尼啊，我等一下我去找看卖，我去老师找看卖，做一个圣经放了后面，我去接者，学员们平安。平安。牧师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目是神是爱。首先，让我们来看一下我们非常熟悉的经文，约翰福音3章16节，请打开我们的圣经。约翰福音3章16节，一起来念，请。神爱世人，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，叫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，反得永生。奇怪，上帝真的爱我吗？我觉得上帝他只爱成绩好、表现好的人啊。圣经告诉我们，在我们还软弱的时候，基督就按着所定的日期为罪人死，这证明了我们的价值不是由人来决定的，我们的价值是要由上帝来决定。上帝看我们每一个人都是无价之宝，无价的至宝。耶稣基督甚愿为你我的生命而舍命，我们是多么的宝贵的！不但如此，曾在我们每一个人生命当中都有一个美好的计划。他看我们每一个人都是非常有价值、非常有用的人。他希望我们可以参与在上帝国度的大计划当中。像我这样的人，上帝也会爱我。这种事有可能发生在我身上吗？上帝他真的愿意把我看成是他的无价之宝吗？最近不错哦，上礼拜去永都日月潭抓这个总统虾做的虾饼哦，超好吃，吃看吃看。我第一次听到有这种虾。好吃吧？好吃吧？好。好吃。Hello。嗨。长浩一剪头发了耶！对啊，我剪头发了。好看。对呀，你在哪里剪的？我就在转角那边100块钱。哇，好便宜哦！老大。不错，真的还不错。下次带姐姐一起去啊。对啊，剪头发很短啊。你这样剪真的好帅哦。对啊，超帅的。没有，就还好。
对啦，小贺，最近哦，去参加乡村福利队那个高雄去宣导哦，啊，今日哦，我想到哦，所以讲我就买这个高雄的名产，这个旗鼓饼在上面，旗鼓饼。哇！哎呀，这旗鼓饼有上面这全国比赛的冠军嘞。谢谢。对了，下礼拜我们出去玩一定要来哦。一定要来哦。好，我会跟你们一起去。对啊，这样才好玩。耶啊！加入！很好玩的，不见不散哦。耶！好。来吃看看，你还没吃到这个。这个也很好吃哦。对啊，很好吃。多吃点。对啊。很棒。没想到还有人记得我们。今天是在观摩会，好感动。对啊，真的。刚有首歌超好听的。对啊。这一首我还知道好多首，而且都没有听过，是好好听。对啊，而且台上弹琴还是超帅的。对啊。好像应该剪头发。对啊，他应该要去一下的。会希望大家去啊！那个故事讲的好感动，对啊。哦对啊，我刚刚有听到大家这样的分享，我感觉是感动的。其实哦，今日故事啊，是讲到上重要的一点哦，就是讲上帝啊，其实每一个人在上帝心目当中啊，都是非常重要的，他的儿女。每一个人都是无价之宝。虽然讲咱人哦，高矮胖瘦啊，富贵贫贱啊，各有不同啊哦。可是呢，每一个人啊，都是上帝他最宝贵的儿女。所以说哦，我希望今天你们可以把这份感动呢放在心中啊，未来可以向更多的人来传这份福音啊，这个更多把这份爱跟巨恩呢传给更多人啊，然后可以在未来可以做到这一点哦。好，谢谢。喂。哎。時間剛剛到，要10點外咧。不早了。係啊，今日咱就是分享到這哦。啊，如果有事情的話，咱先開兩張電腦。那我們先回學校做作業了。好啊，拜拜。再見。好，拜拜。我看我也差不多要走了。真的谢谢大家。不，真的谢谢大家，我真的感到很温暖。对啊，教會就是會改啊，大家攏是真姊妹。谢谢辅导。不會啦。那我就先走了。好，谢谢，拜拜。好，再見啦，拜拜，谢谢。先走了，记得要参加诗歌观摩会哦。好，拜拜。哦，总算到家了，累死我了。哦，自己有够累的。等一下。怎么会一封信呢？这是妈妈写的信哎。亲爱的小贺，这是妈妈写给10年后的你的信。现在的你7岁，刚刚才吃完晚餐，正在客厅看着你最爱的卡通，
今天你放学回来的时候，告诉我路上有一只小狗走路一跛一跛的，非常的可怜。妈妈感到很欣慰，你是一位善良又有爱心的小孩。当初在怀你的时候，妈妈就向上帝祷告，赐给我一位温柔的孩子。上帝果真应允了妈妈的祷告。10年后，你就17岁了。17岁的你，开始会遇到一些人生的挑战。可能你会有喜欢的女生，但是不一定能顺利的进展。也可能你会和朋友有不一样的想法，但是你不确定该怎么做。或者你正为了自己未来究竟要做什么而烦恼，可能会承受一些他人的期待和社会给你的压力。亲爱的小贺，妈妈希望你明白，不论你做了什么决定，妈妈都支持你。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都要记住，你是妈妈向上帝求来的礼物，是非常珍贵的宝贝。不要怀疑自己的价值，把自己放心地交给上帝，上帝一定对你有一个美好的计划的。妈妈爱你，每天妈妈都会为你祷告哦。爱你的妈妈。这是母亲从小写给我的信，原来她都在为我祷告，只是她都没有告诉我。原来妈妈她是如此的在乎我，原来我不是被抛弃的。其实上帝在我周围安排了很多人，默默的为我祷告。我不该如此看清自己，在上帝的眼中，我是这样值得被珍惜的。上帝啊，谢谢你让我明白，我的价值不是由别人或是由学业来决定的，我的价值是由你来决定的。我是你的无价之宝。上帝啊，从前我风闻有你，但如今我亲眼见到你。阿们。